你绝对想不到，现在美国一半的新建工程都在为同一件事服务，不是房地产，不是高速公路，也不是新能源电站，而是 AI 数据中心。很多人到今天还以为 AI 革命就是 ChatGPT 能写文案、能画图、能做视频，但我要告诉你，你看到的所有这些应用都只是冰山露出水面的那一小部分。真正支撑整个 AI 世界运转的是水面下那个庞大到难以想象的物理帝国——数据中心，它才是 AI 时代的真正工厂。而现在，这座工厂正在以前所未有的速度疯狂扩张。看完这个视频，你会彻底搞懂 AI 数据中心的完整运行逻辑，从最底层的土地建筑到最核心的芯片制造，我会把它拆解成5个清晰的层级。更重要的是，我会告诉你，在每一个层级里，谁是拥有垄断性地位的绝对王者，谁是被绝大多数投资者忽略的隐形冠军，哪些公司是真正能赚到 AI 革命红利的翻倍股甚至10倍股。你会明白为什么很多人炒 AI 股票亏了钱，因为他们从一开始就买错了地方。你觉得现在 AI 投资是已经吹大的泡沫，还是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一次财富转移？把你的判断和具体理由留在评论区，我会挑最有代表性的观点和你一条一条拆解背后的逻辑。先给你看一个数字，50%。现在美国所有的新建设项目里，有一半都和数据中心有关，这不是某个机构的预测，而是正在发生的事实。你想想，一个国家一半的建设力量都投入到同一个领域，这绝对不是什么短期热点，这是一场革命，一场和工业革命、电力革命、信息革命同等级别，甚至影响更为深远的革命。很多人会说 AI 不就是软件吗？为什么需要这么多钢筋水泥？为什么需要这么大的建设规模？问得好，这就是绝大多数人对 AI 最大的误解。你以为 AI 是虚拟的，是代码写出来的，但实际上 AI 是物理的。每一次你和 ChatGPT 对话，每一次你用 Midjourney 生成一张图片，背后都需要几千颗 GPU 同时运算，需要几兆瓦的电力供应，需要几十吨的冷却水来给芯片散热。AI 不是活在云端，它活在钢筋水泥、铜线光纤和半导体晶圆里。这就像你去餐厅吃饭，你看到的是厨师做好的菜，但你看不到的是后厨的厨具、冰箱、煤气灶，还有给餐厅送菜的供应商、种菜的农民。IC 应用就是内盘菜，而数据中心就是整个餐厅加上整个供应链。现在所有人都在抢住买内盘菜的股票，但真正赚大钱的是那些卖厨具、卖煤气、卖蔬菜的人。我把整个 AI 数据中心比作一个超级智能工厂，这个工厂从下到上一共分为5个层级，缺了任何一个层级，整个工厂都会彻底停摆。而每一个层级都诞生了至少一家在全球范围内拥有绝对领导地位的顶尖公司。第一层是基础设施层，也就是土地、建筑、安全系统，这是整个工厂的外壳。没有这个外壳，后面所有的东西都无从谈起。你可能觉得建房子没什么技术含量，但 AI 数据中心的建筑要求和普通写字楼完全不是一个级别。它需要能承受每平方米几吨的重量，需要有严格的防尘、防水、防震标准，需要24小时不间断的安保系统。第二层是电力层 ，AI 芯片是这个星球上最耗电的东西之一。一个大型 AI 数据中心的用电量相当 RAT 一个中等城市的用电量，所以电力供应的稳定性和成本直接决定了一个数据中心能不能盈利。这里不仅需要稳定的电网连接，还需要大量的备用发电机，确保哪怕电网停电，数据中心也能继续运行。第三层是冷却层，你可能不知道，一颗满负荷运行的 AI 芯片表面温度可以超过100摄氏度，如果不能及时把热量散出去，芯片会在几秒钟之内烧毁。所以冷却系统是 AI 数据中心的刚需，而且是成本最高的部分之一。一个数据中心大约40%的电力都用在了冷却上。第四层是计算层，这是整个工厂的核心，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CPU、GPU、TPU 这些芯片，所有的 AI 运算最终都要在这些芯片上完成。这也是目前最受关注的一个层级，诞生了像英伟达这样的万亿美元巨头。第五层是网络层，数据中心里不是只有一颗芯片，而是几十万、几百万颗芯片连在一起工作。这些芯片之间需要交换海量的数据，如果网络速度不够快，再强的芯片也发挥不了作用。这就像你有一辆时速300公里的超级跑车，但如果开在乡间小路上根本跑不起来。这5个层级从下到上构成了 AI 数据中心的完整生态。接下来
我会一个一个带你看，在每一个层级里，谁是真正的王者，谁是最值得关注的翻倍股和10倍股。第一家公司 Alphabet， 也就是谷歌的母公司。很多人对谷歌的印象还停留在搜索引擎和 YouTube， 但我要告诉你，现在的 Alphabet 已经是 AI 领域绝对的全雷打选手。它是唯一一家从芯片到模型再到云服务和终端应用全部都自己搞定的公司，没有任何其他公司能在 AI 的全产业链上拥有这么深的布局。我觉得 Alphabet 最被低估的地方就是它自研的 TPU 芯片。很多人只知道英伟达的 GPU， 觉得 GPU 是 AI 运算的唯一选择。但实际上，谷歌从2016年就开始研发专门用 Land AI 的 TPU 芯片，到现在已经迭代到了第5代。第5代 TPU 的运算效率比同级别的 GPU 还要高，而且成本更低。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同样跑一个大语言模型，谷歌的成本比其他任何公司都要低。别人跑一次模型要花100美元，谷歌可能只需要花50美元甚至30美元。在 AI 这个烧钱的行业里，成本优势就是最大的护城河。而且谷歌的财报数据也印证了这一点。最近几个季度 Alphabet 的每股收益连续大幅超过市场预期，很多分析师都说他们之前完全低估了 AI 给谷歌带来的盈利提升。现在的 Alphabet 不仅有搜索和 YouTube 这2个现金牛，还有 AI 云服务和 TPU 这2个增长引擎。它不是那种只会烧钱的 AI 概念股，它是真的已经开始从 AI 身上赚大钱了。更有意思的是机构资金的流向。你去看最近几个季度的机构持仓报告，会发现几乎所有的顶级机构都在加仓 Alphabet。聪明钱永远比散户先一步看到机会，他们现在疯狂买入 Alphabet， 不是因为谷歌的搜索业务好，而是因为他们看到了 Alphabet 在 AI 时代的统治力。很多人会问，那英伟达呢？英伟达难道不是 AI 的王者吗？英伟达当然很强，但英伟达是卖工具的，而 Alphabet 是用工具造东西，同时自己也造工具的人。未来的 AI 战争不会只有一个赢家，但 Alphabet 一定是赢家之一。而且从风险收益比来看，现在的 Alphabet 比英伟达要安全得多，同时增长潜力一点也不差。如果你现在已经明白 AI 投资不能只看那些炒概念的公司，还要看这些有真正技术壁垒和盈利能力的巨头，那就点个赞收藏一下，不然后面讲到最被忽略的隐形冠军时，你可能真的会错过。第2家公司博通，如果说 Alphabet 是 AI 全产业链的全雷打选手，那博通就是网络层的绝对霸主。几乎全世界所有的大型 AI 数据中心里面的网络交换芯片都是博通生产的，没有博通的芯片，数据中心里的几百万颗 GPU 就只能各自为战，根本没法连在一起工作。博通最厉害的地方在暗体它的客制化能力，它不是那种生产标准化芯片的公司，它会和 Meta、谷歌、微软这些大客户深度合作，专门为他们的 AI 数据中心定制芯片。比如 Meta 的最新一代 AI 集群用的就是博通专门为它定制的交换芯片，这种深度绑定的合作关系是其他任何竞争对手都很难打破的。而且博通的增长速度远远超过市场的预期，之前分析师预测博通2027年的营收会达到多少，但现在几乎所有的分析师都把这个预期大幅上调了。很多人甚至认为博通的营收在未来5年内会翻倍，也就是说，现在的博通是一只确定性极高的翻倍股。我知道很多人之前对博通的印象是一家做手机芯片的公司，但现在的博通手机业务已经不是它的核心了，它的增长引擎已经完全切换到了 AI 数据中心业务，而且博通的利润率非常高，远远超过大多数半导体公司。这是因为它在网络交换芯片这个领域几乎没有什么像样的竞争对手。你想想，现在全世界都在疯狂建数据中心，每建一个数据中心就需要采购大量的博通芯片，这个需求未来10年只会越来越大，不会越来越小。而且博通还有一个非常好的传统，就是不断回购股票，提高每股收益。这对股东来说是非常实在的回报。很多人炒 AI 股票，喜欢找那些小公司，觉得小公司涨幅大。但实际上，在 AI 这种技术壁垒极高的行业，大公司的优势只会越来越大。像博通这种在自己的领域拥有近乎垄断地位，同时增长又非常确定的公司，其实是非常好的投资标的。它可能不会像某些妖股一样，1个月涨1倍，但它会稳稳的、持续的给你带来回报。
接下来我要讲的这部分可能会颠覆你对 AI 投资的所有认知，很多人都以为 AI 革命是从2022年 ChatGPT 发布之后才开始的，但实际上真正的大规模投资从几年前就已经开始了。有一个叫 Stargate 的项目，你可能听说过，这个项目是微软和 OpenAI 联合发起的，计划在未来几年内投资超过5000亿美元，建设全球最大的 AI 数据中心集群。5000亿美元，这是什么概念？这相当晒很多国家一整年的 GDP， 而且这还只是微软和 OpenAI 一家的投资，谷歌、Meta、亚马逊，他们每一家都有类似的万亿级别的 AI 投资计划。把这些加起来，未来10年全球在 AI 基础设施上的投资会超过10万亿美元。这就是为什么我说 AI 是人类历史上的第5波浪潮。第一次是农业革命，第2次是工业革命，第3次是电力革命，第4次是信息革命，第5次就是 AI 革命。每一次革命都会彻底改变人类的生活方式，同时也会创造出难以想象的财富。而现在我们正站在第5波浪潮的起点。很多人会说 AI 现在有泡沫，我不否认现在市场上确实有很多只会讲故事的 AI 公司，他们的股价确实有泡沫。但你要分清楚，泡沫的是概念，不是革命本身。工业革命的时候也有很多公司破产了，但那些真正活下来的公司，比如通用电气、福特，都成了后来的巨头。信息革命的时候也有互联网泡沫破裂，但那些真正有价值的公司，比如微软、苹果、谷歌，都在泡沫破裂后变得更加强大。AI 革命也是一样，未来大多数 AI 公司都会死掉，但那些真正掌握核心技术、真正在赚钱的公司会成为下一个时代的微软和苹果。而现在正是你找到这些公司的最好时机。第3家公司康宁，这是我觉得整个 AI 产业链里最被忽略的巨头，没有之一。几乎所有人都在看芯片、看服务器、看云服务，但几乎没有人注意到康宁。但我要告诉你，没有康宁的光纤，再强的芯片，再大的数据中心，都只是一堆废铁。我之前讲过，数据中心的第5层是网络层，而网络层最核心的材料就是光纤 AI 数据中心需要传输的数据量是传统数据中心的几十倍甚至上百倍，传统的铜线根本满足不了这么大的带宽需求，只有光纤才能承载 AI 时代的海量数据传输。这就像我之前说的那个比喻，你有一个能装1000人的超市，但门口只有一个只能容1个人通过的小门，那超市再大也没用。AI 数据中心就是这个超市，光纤就是那个门。之前的光纤带宽不够，就像那个小门，数据传不进去也传不出来，再强的芯片也发挥不了作用。而康宁提供的高性能光纤，就是把那个小门变成了8车道的高速公路。更重要的是，康宁和英伟达有深度的战略合作。英伟达最新的 AI 服务器架构专门为康宁的光纤做了优化，也就是说，只要你买英伟达的服务器，你就必须配套买康宁的光纤，这是一种强制性的绑定关系。而且这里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细节，在康宁和英伟达正式官宣合作之前的几个月，机构资金就已经开始疯狂买入康宁的股票了。这就是聪明钱的力量。他们永远比散户先一步知道消息，先一步布局，等散户反应过来的时候，股价已经涨了一大截了。我觉得康宁是一只非常典型的潜在10倍股，它现在的股价还远远没有反映出它在 AI 时代的价值。大多数投资者还把它当成一家传统的玻璃制造公司，不知道它其实已经是 AI 光纤领域的绝对垄断者。未来几年，随着全球数据中心建设的加速，康宁的业绩会迎来爆炸式的增长，而它的股价也会随之起飞。很多人投资的时候总是喜欢追热点，喜欢买那些天天上新闻的公司，但真正的大机会往往藏在那些没有人关注的角落。康宁就是这样一个例子，它不声不响却掌握住整个 AI 产业链最关键的一个环节。不管谁赢了 AI 芯片战争，不管谁赢了大语言模型战争，康宁都会是赢家，因为不管谁赢都需要买它的光纤。第4家公司 AMD， 如果说英伟达是计算层的绝对王者，那 AMD 就是计算层最强大的挑战者。而且我要告诉你， AMD 的增长潜力一点也不比英伟达小，甚至在某些方面它比英伟达还要大。很多人对 AMD 的印象还停留在电脑 CPU 的时代，觉得它是英特尔的小弟，但现在的 AMD 已经彻底转型了，它的数据中心 GPU 业务正在以惊人的速度增长。之前分析师预测 AMD 的数据中心业务未来的潜在市场规模大约是600亿美元，但现在几乎所有的分析师都把这个数字上调到了1200亿美元，整整翻了1倍。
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变化？因为 AMD 的 M1 系列 GPU 性能越来越好，已经开始对英伟达的市场地位构成真正的威胁了。而且 AMD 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就是它的性价比。同样性能的 GPU，AMD 的价格比英伟达要便宜很多，这对 N 那些想要降低成本的云厂商来说，吸引力非常大。现在微软、谷歌、Meta 这些大公司都已经开始采购 AMD 的 GPU 了，他们不会把所有的鸡蛋都放在英伟达一个篮子里，他们需要培养一个竞争对手来制衡英伟达的定价权，这就给了 AMD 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而且 AMD 的 CEO 苏姿丰是一个非常厉害的领导人，他上任之后把 AMD 从一个濒临破产的公司带到了现在这个高度，他的战略眼光和执行力在整个半导体行业都是顶级的，有他在 AMD 的未来就有了保障。我觉得 AMD 是一只确定性非常高的翻倍股，现在它的数据中心业务还处在起步阶段，未来几年随着它的市场份额不断提升，它的业绩会迎来爆发式的增长，而且和英伟达相比 AMD 的估值要合理得多，也就是说你用更低的价格买到了差不多的增长潜力。当然我不是说英伟达不好，英伟达当然很好，它是 AI 时代最伟大的公司之一，但现在英伟达的股价已经反映了大多数的利好，而 AMD 的股价还远远没有反映出它的潜力。对 N 投资者来说， AMD 可能是一个更好的选择。第5家公司泛灵集团，这是整个 AI 产业链最上游的公司，也是最容易被忽略的公司。很多人都在买英伟达的股票，觉得英伟达是 AI 芯片的王者，但你有没有想过，英伟达的芯片是谁造出来的？是台积电。那台积电的设备又是谁提供的？是泛灵集团。没有泛灵集团的晶圆厂设备，台积电根本造不出3纳米、2纳米的先进芯片。没有先进芯片就没有 GPU， 没有 TPU， 也就没有 AI。所以说泛灵集团才是整个 AI 产业链的源头，它是卖铲子的人的，卖铲子的人。不管谁赢了芯片战争，不管谁赢了 AI 战争，泛灵集团都会赢。泛灵集团在半导体刻蚀设备这个领域拥有绝对的垄断地位，全球超过50%的刻蚀设备都是泛灵集团生产的，而且越是先进的制程，泛灵集团的市场份额就越高。在3纳米和2纳米制程上，泛灵集团的市场份额甚至超过了70%，这是一种几乎无法打破的垄断。半导体设备的研发难度比芯片本身还要高，它需要几十年的技术积累，需要几万个工程师的共同努力，没有任何一家新公司能在短时间内赶上泛灵集团。而且泛灵集团的业绩非常稳健，最近几个季度它的每股收益连续超过市场预期，市场份额也在不断提升。随着全球半导体厂商疯狂扩产，泛灵集团的订单已经排到了几年之后，它的增长是确定无疑的。我觉得泛灵集团是一只长期的10倍股，它的增长周期会和整个半导体行业的增长周期一样长，而 AI 革命会把半导体行业的增长周期拉长到几十年，也就是说未来几十年泛灵集团都会持续增长，它的股价也会随之不断创新高。很多人投资的时候总是喜欢看下游，看应用层，觉得那里增长快，但实际上最稳定最长期的增长往往来自 VAR 上游。上游的公司掌握住整个产业链的命脉，他们不会像下游的公司那样面临激烈的竞争和快速的技术迭代，他们的护城河又宽又深。泛灵集团就是这样一家公司。现在我把这5家公司放在一起，给你看一个数据。如果从1年前开始，你把这5家公司做成一个投资组合，也就是我说的 AI 基础设施篮子，那么到今天这个组合的收益率是多少？157%。157%的年化收益率，这是什么概念？这远远超过了标普500的收益率，也超过了大多数对冲基金的收益率，而且这个组合的风险比单独买英伟达要小得多，因为它分散在5个不同的领域，5家不同的公司，就算其中1家公司出了问题，对整个组合的影响也不大。这就是我一直强调的投资哲学，关注异常值，不要去买那些所有人都在买的公司，不要去追那些已经涨了很多的热点，要去找那些被市场忽略的，但是在自己领域拥有垄断地位的异常值，这些公司才是真正能给你带来超额收益的公司。很多人会问，那现在还能买吗？现在买会不会太迟了？我要告诉你，一点也不迟。AI 革命才刚刚开始，现在的 AI 就像1995年的互联网。1995年的时候，微软和苹果的股价也已经涨了很多了，但如果你在1995年买了他们的股票，持有到今天，你的收益会超过100倍。AI 也是一样，现在我们看到的所有增长
都只是一个开始。未来10年、20年 ，AI 会渗透到我们生活的每一个角落，而那些掌握住 AI 基础设施的公司会成为这个时代最大的受益者。当然，我不是说你明天就应该把所有的钱都投入进去，投资永远需要理性，需要分散风险。你应该根据自己的风险承受能力，合理的配置你的资产，不要把所有的鸡蛋都放在一个篮子里。很多人都在问 AI 泡沫什么时候会破，但我想告诉你的是，真正的革命从来都没有泡沫。泡沫的是那些只会讲故事的公司，而那些真正在卖铲子和水的公司会在泡沫破裂后变得更加强大。就像2000年互联网泡沫破裂的时候，很多公司都破产了，但微软、苹果、谷歌这些真正有价值的公司不仅活了下来，还在泡沫破裂后迎来了更大的增长。他们的股价在泡沫破裂后又涨了几十倍甚至上百倍。AI 革命也会是一样，未来一定会有一次大的调整，一定会有很多 AI 公司破产，但那些真正掌握核心技术、真正有盈利能力的公司会活下来，然后变得更加强大。而现在正是你找到这些公司、布局这些公司的最好时机。如果你想继续挖掘 AI 产业链里的隐形冠军，找到下一个翻倍股甚至10倍股，那就订阅我的频道。后面我会专门拆解 AI 记忆体赛道，那里还有更多被低估的机会，很多人甚至还没有意识到这个赛道的重要性。最后要提醒大家，本视频内容仅为个人观点和信息分享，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所有涉及投资的决策都请你结合自己的实际情况，ENT 询专业的投资顾问后再做出判断。市场有风险，投资需谨慎。